大家好，欢迎收听本期的电影侦探，我是 Peter。好久没更新了，也有不少听友一直在催更啊。实际上大家应该知道，到了今年夏天啊，我其实一直就预约了跟大家要聊一聊诺兰的这部新片《奥本海默》。但由于呢这段时间一直有点忙，没有腾出整块的时间来，所以呢就拖慢了这个录音的进度。但前段呢我也抽空更新了2篇公众号的文章啊。大家也知道，就是电影侦探的这个公众号啊，属于随缘更新，有空的时候呢我就写2篇。那正好前段时间利用了一些零碎的时间啊，就写了2篇有关奥本海默这部电影观看前的一些铺垫性质的文章。一篇是关于影片当中出现的一些重要人物和角色，另外一篇呢是关于核裂变的一个有一点科普性质的文章啊，更多呢是介绍核裂变的这个发现过程当中几个重要的人物，尤其是一位女性科学家。只不过呢他们在这部电影当中呢可能不会出现，或者说呢一闪而过。那么具体的相关的内容啊，我在后边的介绍当中也会详细讲到。所以如果大家感兴趣，也可以在微信上面搜一下这个电影侦探的公众号啊，就叫电影侦探。那在上面呢基本上都是电影侦探自己的一些原创性的文章，关于奥本海默的一些相关的科普或者铺垫呢，也可以结合本期以及后面的一系列有关奥本海默的这个节目一起来收听和观看。奥本海默这部电影呢也是我今年最关注的电影之一，但很遗憾的是啊，现在已经明确了，就是国内至少不会同步上映。那么我国的港台地区应该都在7月20号就会正式上映，那么欧美地区呢主要是7月21号。所以呢原则上本来呢我们应该可以提前1天看到这部电影，只不过呢国内呢就一直没有同步上映的这个信息。那能不能过一段时间上映，目前也没有任何消息。因此呢我也觉得啊，正好有这么一段时间可以相对细致一点的来聊一聊这部电影。反正国内的这个大部分观众呢目前也不能够直接看到，那不妨咱们就多一点耐心，多了解一些相关信息、相关的历史。这样呢我相信也更有利于我们真的有一天可以看到这部电影的时候，能够更好的吸收其中的一些内容，能够更好的理解和体会这部电影。首先呢观看这部电影有一个基础信息大家需要了解一下，也就是诺兰拍这部奥本海默，他呢是有一本书作为原著来进行改编和拍摄的。这本书呢在国内被译作叫做《奥本海默传：原子弹之父的美国悲剧》啊，也就是以这本书作为蓝本进行拍摄的。那这本书它实际上的英文名字呢，其实如果我们直译的话，它应该叫做《美国的普罗米修斯：罗伯特·奥本海默的胜利与悲剧》。直译过来实际上是这样的一个名字。显然呢国内的这个译名，我觉得它是更加强调和加重了奥本海默他这个命运当中这种悲剧性色彩。也就是奥本海默这个科学家，他在这个曼哈顿计划之后他的一些遭遇，以这个作为最重要要强调的一点，也就是有关他的这个安全听证会。那我相信啊，这个安全听证会也是电影当中最重点的一个情节之一。当然了，这本书对奥本海默呢会有更完整的介绍，有关奥本海默的一生，有关他的朋友、他的家人，他受教育学习的这个经历，以及曼哈顿计划等等。其实呢在国外有关奥本海默的这个传记啊非常多，主要就是因为奥本海默呢被大家称作是原子弹之父嘛。这个曼哈顿计划当中，他呢实际上就是在科学领域里边这个团队的带头人。那么这本美国的普罗米修斯奥本海默的这个胜利与悲剧啊，之所以能够被诺兰看中，主要呢是因为这本书2005年出版，在2006年就获得了普利策的这个传记奖，那说明这本书的质量是相当高的。这本书的作者有2位，一位是凯伯德啊，这个人是一个著名的传记作家，另一位呢叫做马丁舍温啊，这个人啊他实际上是个历史学家，他专业的这个学术研究领域就是有关核武器还有核扩散相关的这个历史。所以说这本书无论说是从文学角度，还是说从相关的这个技术领域、相关的这个历史研究角度啊，都具备了相当的水平。那么正好在电影侦探这个听友群里边，有一位女听友呢以阅读的方式分享了这本书的内容啊，她每天阅读1-2章。我录这期节目的时候啊，她应该已经阅读到1930几年了，也就是奥本海默他这个生平的前半程，包括他的父母、他的家庭、他的童年以及他求学的这个经历。这部分内容呢能够很好的了解到奥本海默他性格的这个形成过程，那么同时他的这个性格也就决定了他的这种理想主义式的，甚至有一点宿命论色彩的命运轨迹。到后来他如何成为曼哈顿工程的这个技术负责人，以及呢成功的带领团队赶在纳粹德国之前设计并制造出了世界上的第1颗原子弹，这些呢显然都是这本书以及这部电影的看点。那么说到有关奥本海默生平的这部分呢，其实呢也就是我关注这部电影的我认为的4大看点之一。
那我所关注这个第一个看点啊，也就是以奥本海默为主的这个历史人物线索。那么这条人物线索呢，也就是围绕着奥本海默他的这个成长，他身边呢也出现了很多重要人物，尤其是很多在学界很著名的科学家，以及呢在政界很有影响力的人物。特别是他进入到这个曼哈顿工程以来，从设计制造这个具有毁灭世界力量的原子弹开始，到在二战末尾对日本的这个广岛和长崎使用原子弹，从而促成了日本的投降，二战的结束，使他一度成为世界瞩目的美国国家英雄以及科技带头人。结果后来呢，由于受到这个右翼保守势力，尤其是麦卡锡主义的这个迫害呢，使得他受到了这个安全审查。这些呢，就让他这个本已复杂的人生之路啊，又显得特别的曲折，而且充满争议。因此呢，也就证明奥本海默他这个人生就更加值得研究，值得思考。那我换一个说法，也就是说呢，奥本海默啊，作为这个世界上最著名的一个工具人，之所以称他为工具人啊，是因为他创造出这个改变世界的原子弹。诺兰就说呢，奥本海默是有史以来他认为最重要的一个人物。那么这样一个很有性格的科学家，是如何带领世界上这一批顶尖的学者科学家们，为反法西斯或者说呢为国家意志生产出这么一个超级的毁灭性工具？那在这样的一个事迹背后，他们是有着怎样的心路历程？他们的经历以及他们的思考是什么？其中呢又充满了很多不为人们所熟知的一些事情。那这样的一个历史故事，由诺兰这么一位擅长拍科幻片、拍高概念电影，而且呢还被人们诟病成容易呢将人物拍成工具人的这样的一个导演，让这样的一位导演来拍摄人物传记，核心呢实际上是表达人物的这么一部电影。我觉得呢，无论从历史、从人物、从导演风格上，都相当值得期待了。那么为什么会有人认为诺兰呢他容易把人物拍成工具人？这一点呢，其实结合有一次在侦探社里边和群友的一次交流，我觉得也可以体现诺兰的一些风格，以及呢一些人对他的这个风格的看法。那这次交流呢就发生在前段时间，诺兰这部电影要上了嘛，所以大家聊诺兰会比较多一些。因为大家知道我比较喜欢诺兰，对诺兰电影比较关注，那么有些人呢就表达出来说，诺兰电影当中他的这个角色往往都是工具人，说这是诺兰所拍摄的电影当中的一个特征，也是一个潜在的问题，就是他对人物的表达趋于工具化。那我记得在群里的交流当中，我就说我说这是对诺兰的一个偏见。其实诺兰的很多影片，他的很多角色并不是工具人，比如说像这个什么失眠症比如说像这个黑暗骑士，那更不用说星际穿越等等。诺兰在表达这些角色的时候，绝不是把他们当作工具人。当然了，相对来说，比如说像盗梦空间，比如说像天能就是这个信条，在这些所谓高概念、这些以科幻设定为代表的影片当中，相对来说有些角色它更多是为了服务这个设定，服务这个情节，服务于整个这个故事它的逻辑框架。这里边有些角色我们可以说它相对工具人化。当然其实这些角色所谓的工具化，更多是因为科幻设定是这些影片的代表。而且我个人觉得呢，正是因为诺兰他这种更强调逻辑，更强调这个科幻设定以及概念的这个真实性和硬核程度，正是因为在这样的一个风格的衬托之下，那么表达人物我觉得呢就更有基础，也更有力量，而绝不仅仅是只关注情绪和所谓思想意识的这种表达。我是觉得呢，在这种感性与理性相互的支撑之下，这个人物才显得更加立体、更饱满，也更加扎实。所以呢，我非常看好，也非常期待诺兰会如何来表达这么一个世界上最重要的所谓工具人。那当然在这部电影当中扮演奥本海默的这个基里安·墨菲也有翻译的叫做席利安·墨菲我个人也很喜欢这个演员，一直关注他。最早从惊变28天到后来的这个太阳浩劫，以及呢近期非常火的这个浴血黑帮我觉得他演绎的都非常精彩。他呢是一位来自爱尔兰的演员实际上和诺兰合作已经有将近20年了。那最早呢应该是在05年就和诺兰开始合作，那就是那个黑暗骑士3部曲。在后续的一些影片当中，他更多的呢只是扮演一些配角，比如说盗梦空间，比如说敦刻尔克。在近期接受采访的时候墨菲就对记者说我总是对诺兰说呢，只要你想让我出演，我永远会在那里，我不关心角色大小也就是我一直等候着你。但实际上他内心深处一直是渴望能够成为诺兰影片当中的主角。那么终于他等到了这一天，诺兰呢亲自给他打电话说，听着，我写了个剧本是关于奥本海默的，我希望你成为我的奥本海默。墨菲回忆说，他接到电话那一天呢，可以说是他人生当中最快乐的一天。这之后呢，他对奥本海默这个角色也是颇下功夫。
而且我们从预告片中也可以看出来啊，这个角色好像就是针对他量身打造的。奥本海默那种敏感又稍显孤傲清高的那种学者气质，再结合他这种复杂的经历和心理，以及那么一个消瘦单薄的外表可以说和墨菲非常的暗合。所以我相信诺兰是非常敏锐地捕捉到了这一点。因此说，基里安·墨菲的这个演绎绝对值得我们期待。那另外呢，新闻里也有报道，就是这些一众明星都自降身价来诺兰的这部电影里边配戏。他们所扮演的呢，也都是历史上非常著名的科学家或者说政治人物。那尤其是和墨菲会演对手戏的这个所谓反派也就是由小罗伯特·唐尼扮演的这个刘易斯·施特劳斯。这个人呢，就是在历史上调查奥本海默的这个保守人士派的代表。那么扮演他的呢，就是因为钢铁侠已经成为绝对偶像明星的这个小罗伯特·唐尼。小罗伯特·唐尼虽然说现在是偶像明星，但大家要知道他是演技派出身的，表演功力绝对不容小视。所以唐尼所扮演的这个反派角色也值得大家关注。那么可以说这部影片里边是巨星云集，这个巨星云集绝不仅仅只是说的这些演艺明星，而是说他们所扮演的这些角色在当时的历史上绝对可以说是群星璀璨。那有关这些人物呢，我在公众号的那篇文章里边有一部分介绍，在后面这个节目内容当中介绍到相关历史情节的时候，也会给大家简单的进行讲述。那这部分呢，也就是人物线索，也就是我说的这个第一大看点。我说有4大看点，那第二线索呢，其实很显然就是有关科技和工程方面的这条硬线索，也就是原子弹的诞生过程，它是如何被设计、被制造出来的。另一方面呢，也是有关诺兰，他是如何来呈现这一过程，如何来呈现原子弹，尤其是原子弹爆破的这样一个影像。因为显然我们从预告片里面能看出来，这部影片当中一个核心要点就是原子弹的这个第一次核爆。这个第一次核爆它并不是发生在广岛或者长崎，而是在美国本土，也就是在美国的新墨西哥州秘密实施的这个所谓3·1试验，也就是3位一体核试验。这是真正的人类实现第一次核爆。那这个3位一体实验，这个核爆诺兰是如何呈现的，也就是本片的第2大看点。那这部影片的第3大看点，也就是奥本海默他后来经历的这个政治审查这一部分，有关他的这个安全审查，以及著名的这个麦卡锡主义对他的这个政治迫害。那这方面实际上也非常值得我们去了解。这里体现的呢，也就是有关麦卡锡主义它是如何形成的，还有呢，就是美国根深蒂固的这种保守主义与这种左翼之间的这种争夺，这也可以说是美国政治当中的一个永恒主题。显然诺兰呢会在这部影片当中用相关的一些人物以及他们所经历的一些事件，对此呢进行深度的呈现和表达。这是第3大看点。那第4大看点我不知道影片会不会直接的表述，但是我觉得呢，肯定也会间接的给大家以深刻的这种思考和触发，也就是有关核武器它的意义、它的正义性。其实呢，这也是结合前面3个看点，最后才能呈现出来的。我们该如何看待核武器？为什么会有核不扩散条约？那么核武器对当今社会的这种影响，对人类发展的这种影响到底是怎样的？甚至包括对日本使用核武器，为什么会有人反对对日本使用核武这个话题实际上在世界上一直是一个具有非常大争议的话题。相关的讨论至今仍然存在，而且我相信诺兰这部电影之后又会掀起一波对核武器的这种深度探讨。我甚至认为在这方面的这个主题的表达以及探讨，有那么一点点可能也是这部影片在国内上映受阻的背后原因之一。以上这部分呢，就是我觉得这部影片值得关注的4大看点，也是4条线索。那么接下来后边的节目我就结合这4大看点，咱们一条一条的来讲解和分析。我觉得这部电影，尤其是相关的这些话题的讨论，对于今天世界上的每一个人来说都非常的重要。当然我也是希望大家有朝一日真的能看到这部电影的时候，不仅仅只把它当做一次视觉上的盛宴比如有人说诺兰拍核爆就是实拍因为他并没有使用 CGI。我呢希望大家欣赏这部电影的时候，不仅仅停留在技术手段以及拍摄技巧的这些噱头之上，而是更多能够了解那段历史，看他人物的表达，尤其是能关注诺兰对相关议题的这种呈现和思考。我相信如果这样去欣赏这部电影的价值的话，那它绝对可以值回票价了。那接下来呢，咱们从4大看点的前2个，也就是人物和科技这2条线索入手，简单的来呈现曼哈顿计划前后的这段历史，了解一下相关的人物以及相关的科学发现和技术突破。这其实呢也是从历史以及科学的角度对奥本海默这部电影的一个前瞻。
那具体说，如果我们给一个明确的时间线线索的话啊，那也就是从核裂变的发现及1938年年末一直到二战的结束，也就是向广岛和长崎投掷这个原子弹。咱们介绍呢，主要就介绍这样的一个原子弹产生的过程。其实如果我们想了解人类如何制造出原子弹，追根溯源的话，最早呢应该就是核物理的产生。在物理学领域里边，通常管它叫做原子核物理，也简称叫做核子物理。那么核物理的产生，我们就看诺贝尔奖就能看出它的这个发展脉络啊。它基本上就是进入到这个20世纪以来，这个前半个世纪就有这种长足的发展，从而呢，在这个45年，也就是二战结束的这个时候，差不多也就到了20世纪中叶，这个原子弹就被制造出来。那比如说，在1902年颁发的第2届诺贝尔物理学奖，就颁发给了法国物理学家亨利·贝克勒尔和这个居里夫妇啊。他们因为发现了放射性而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他们发现的年代呢是在1896年，也就是19世纪末20世纪初这段时间。那么其实第1届这个诺贝尔物理学奖，伦琴他发现的是这个 X 射线，对吧？多少呢和这个核物理也是有一定关系的。虽然说 X 射线严格说它不属于核子物理，但是我们这么去倒的话就太长了，所以呢我们就更直观的从核裂变的发现开始说起。因为核裂变的发现啊，就是在1938年，1938年年底的时候发现核裂变。一旦它被发现，人们就立刻意识到啊，由裂变能产生出来这个巨大的能量，就可以为人类所利用啊，转化为要不然就是武器，要不然就是能源。那么前些天呢，我也在电影侦探的这个公众号里边发了一篇有关核裂变发现的这个文章啊，这里边主要介绍的是发现核裂变里边一个重要的女科学家，也就是这个利兹麦特纳啊。他呢是一个奥地利裔瑞典籍的原子物理学家。这个核裂变的发现主要和4位科学家直接相关。结果最终呢，在1945年颁发了1944年的这个诺贝尔化学奖，奖励这个核裂变的发现。但是这个奖项呢，他只发给了一个人，发给谁呢？就是发现核裂变之一的这个奥托哈恩。奥托哈恩呢是德国的一位化学家，他也是利兹麦特纳的一个非常要好的朋友啊。他们2个人可以说是在职业方面啊，在科学领域里边配合了将近30-40年，而且呢也是在生活当中非常要好的朋友。具体这个核裂变的发现实际上是在1938年的12月啊，我们要注意这个时间。1939年9月二战就正式爆发了，也就是德国入侵波兰嘛。那在38年12月发现这个核裂变啊，可以说就在二战爆发的前夜。那具体呢是奥托哈恩和他的学生弗里兹·施特拉斯曼啊，这2位科学家在他们的实验当中啊，发现呢就是用这种慢中子轰击铀啊，铀元素那个铀，会产生出什么呢？会产生出一个原子系数为56的钡元素啊，就是一个金字旁那边一个贝壳的贝。当时呢主要是发现了这个钡元素。那其实另外呢还产生出一个元素，就是这个原子系数为36的这个氪元素。那么这个铀的原子系数是92，经过这个中子的轰击之后呢，变成了这个系数为56的钡和后来发现的这个系数为36的这个氪啊，这就说明什么呢？就是铀元素发生了分裂。只不过在当时这个实验的时候，奥托哈恩呢还不确定这个铀元素是不是进行了分裂，因为以前呢学界是从来没有发现过这个元素会进行这样的分裂。通常都是因为衰变或者善变啊，也就是核善变，这个元素呢才会产生一些变化。那么这个发现让奥托哈恩非常惊讶。之前其实持续几年，学界呢做了很多类似的这种实验啊，都认为这种实验之后产生的物质是什么呢？是超铀元素，也就是原子系数比铀更高的这些元素。因为在当时人类还没有发现比铀更高的这些元素，虽然说理论上应该存在，因此呢打算利用实验的方式看能不能制造出这些超铀元素。那么最早呢应该是费米提出这个实验方向，这是大家做这个试验的最初目的。结果呢就是大家屡次试验都不成功。后来哈恩呢就和利纳商量，他决定呢用钡作为检测用的标记，因为他认为可能是实验观察上有问题，所以大家没有发现这个超铀元素。然后呢他们就准备展开这个实验。要知道具体这个实验啊，它本身呢就需要准备很长的时间，包括设计，包括筹备。结果这个实验还没开始展开，奥地利呢就和德国合并了，也就是1938年德奥合并，奥地利彻底倒向纳粹。这样一来，麦特纳就没法参与这个实验，必须赶紧离开德国。那么其实麦特纳呢算是比较晚的一批离开德国的这些犹太裔科学家了。因为纳粹上台是33年，其实这段时间之内啊，德国很多的犹太裔科学家早就因为相关的这个法律被限制啊，导致他们不能够参与科研工作，也不能够参与其他的工作，所以呢大家就早早的离开了。麦特纳呢是凭着他奥地利公民的这个身份，所以呢他还能一直参与实验。
结果德奥合并之后啊，他的这个奥地利公民身份立刻就被取消了。所以呢，在很多科学家的这个帮助之下，才得以离开德国，包括像波尔啊，包括像哈恩等等。也正是他离开的仓促啊，身上带的钱都非常少，只有10马克。哈恩呢，在这个时候就将他母亲给他的这个钻戒啊，相当于是家传的这个钻戒，就赠送给了麦特纳，说呢，如果实在不行，你就拿这个钻戒也能换点钱。那从这个细节上也可以看出来，哈恩和麦特纳之间这个关系非常亲近的，这也是他们终生至交的这么一个证据。那么麦特纳辗转来到了瑞典，哈恩呢则继续进行这个实验。据说呢，中间进行了几次，实验效果呢不太好，在麦特纳的建议下呢进行了调整。最终呢，哈恩他们在1938年的这个12月16号到17号做了一次成功的试验。经过仔细的这种测量之后，不但没有检测到他们预计的这个超铀元素，反而发现呢，用作标记用的这个钡啊，在实验之后反而增加了。这实际上就是这个实验中他发现产生了钡的这么一个根本原因。哈恩对此呢完全没有头绪，所以他呢就立刻写信给麦特纳，希望麦特纳呢发挥他理论物理学的这个专长，从中找到这个实验结果的背后原因。与此同时呢，奥托·哈恩和他的助手施特拉斯曼呢就将他们这个实验发现呢发给了当时一个物理一个化学的2份期刊。因为奥托·哈恩他主要是一个化学家啊，核化学家，对物理学尤其是理论物理这方面啊，他不是一个纯专业的这个研究人士，所以发表这篇文章当中呢，他也说我是发现这个结果，但是呢就他对物理学的这个了解，他不能做出有关这个物理理论方面的这个结论。那么利兹曼特纳收到这封信的时候啊，应该是在圣诞节前后，他呢就和他的这个外甥奥托·弗利什啊，这个人大家记住后边还会提及，他也很关键。他也是一位物理学家，而且呢和麦特纳一起呢也一直在搞科研。那么也是因为身份问题，他呢是转向英国发展。他们呢其实之前一直和奥托·哈恩有合作，一直做这方面的研究。他们就对这个结论呢进行了一次探讨啊，就是大家一起来聊这个到底是什么现象啊，如何来解释。那么在当时他们经过探讨之后，他们认为啊很有可能是铀元素产生了分裂。这个创建啊就是利兹曼特纳提出的。那么奥托·弗利什呢，就是他的外甥呢，为此起了一个名字，管这个叫什么呢？就叫做核分裂啊。据说他起名叫核分裂，还是源自于生物学方面的这个知识。弗利什呢是请教了他的一个朋友啊，是美国生物学家威廉·阿诺德啊，咨询他之后，也是问他生物学如何来描述这种分裂现象。那么咨询之后呢，他决定称这种现象为核裂变啊。核裂变这个名字的起名实际上是源自于奥托·弗利什。那利兹曼特纳他主要是从理论上对这个现象进行解释，因为在奥托·哈恩的这个信当中啊，他说这是铀元素可能是产生了某种爆炸。麦特纳呢不仅给出了理论解释，还结合爱因斯坦这个智能方程计算了这个裂变所产生出来的这个裂变能，也就是通过这个 E 等于 mc 方。因为这个实验呢是用中子轰击这个铀原子之后呢产生了钡和氪以及呢3个中子，也就是由一个较重的这个元素呢分裂成2个较轻的元素。而且分裂之后，这2个较轻的原子加在一起的质量呢，还略低于之前这个较重的原子，低了多少呢？低了差不多9/1000，也就是不到1/1000。那通过智能方程计算，这段丢失的或者说亏损的质量呢，就转换成了能量释放了出来。这个能量是多少呢？也就是一个铀原子核分裂成钡和氪这2个较轻的原子核之后，会释放出2亿，也就是200兆电子伏特。那么也就是不到 0.1% 的这个质量变化换来了巨大的能量。那么其实换个角度说，这个亏损掉的质量它是什么呢？实际上这部分质量呢，它就是这个铀原子核内部的这个结合能，等于是通过这个中子的撞击让这个结合能释放了出来。这其实呢也很好的验证了爱因斯坦提出的这个智能方程智能转换之间这种关系。这个质量背后的本质呢就是巨大的能量。那么据说利兹曼特纳将他的这一套理论告诉波尔的时候，波尔听到之后立刻就明白了这个道理，并且感慨到啊，我们可真是太蠢了，也就是感慨之前为什么大家没发现。从这也能看出来，就是利兹曼特纳他的这个核裂变理论的建立啊，可以说就是捅破了一层窗户纸。这相关的理论啊，科学家们一听就能听懂，而且还与其他理论完美契合。正是这种顿悟感才让波尔产生了如此感慨。那么利兹曼特纳和他外甥这个弗利什讨论完之后呢，他们也就写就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的名字就叫做中子导致铀的裂体啊，一种新的核反应，这么一个名称发给了自然杂志。这是在1939年的1月。那么他们俩和前面奥托·哈恩和这个施特拉斯曼他
他们前后发了一个是有关实验，另外有关这个实验解释的理论的文章，就立刻引爆了学界。那只不过呢，非常可惜，前面我们说了，诺贝尔奖只颁发给了哈恩。据分析，主要原因呢，就是当时的诺贝尔化学奖的这个颁奖委员会啊，他们这个评选委员会，一方面呢是对理论物理有一些偏见，还有呢就是奥特哈恩已经是当时非常著名的化学家，所以他的名头呢和影响力也更大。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当时的这些科学家们对女性的科研工作者还有非常巨大的偏见，他们认为呢，在这里边奥特哈恩是起到主导作用的，那么无论是丽斯麦特纳还是其他的人啊，他们所起到这个作用啊并不关键，因此最终呢这个奖项只颁给了奥特哈恩。这个丽斯麦特纳未能获奖，也被大家称为是非常标准的一种马蒂尔达效应。那所谓这个马蒂尔达效应呢，指的就是这个在科学界啊，女性不受到重视，受到偏见的这种认知。那往往他们的这个研究成果也好，他们这种工作的成果都会归给他们的男同事。那么这种性别偏见在科学界被称之为马蒂尔达效应啊。相关详细的这个解释在我的文章里边有，欢迎大家呢可以搜索去查看。以上呢就是核裂变的这个发现，核裂变呢也是制造原子弹的根本理论基础。但是注意啊，光有核裂变还不行，这里呢还有重要一环，也就是核裂变之后的这个链式反应。那所谓链式反应啊，在这里边具体所指的就是核链式反应。因为链式反应这个概念啊，早在应该是1910几年就被化学界提出，它主要指的是化学的链式反应，比如说炸药的爆炸啊，其中就有这种化学的这种链式反应。然后呢，应该是在1933年左右，有一位匈牙利的著名科学家叫利奥希拉德啊，这个名字也很关键，大家记住啊，他也和曼哈顿计划有关。这个利奥希拉德他呢，在1933年9月就提出了一个核链式反应的概念。他当时提出了呢，就是用质子啊，加速这个质子来分裂元素锂。不过33年的时候，核裂变还未被发现，他这个理论呢，很快也被学界呢证实说这个能量产生的效率非常低，没有实际的价值。那么在后来的几年，希拉德还用了其他的一些元素啊，希望能够激发出这个链式反应，但都宣告失败。那么直到38年底39年初，这个核裂变的发现，那么学界呢就有很多人意识到啊，应该可以在核裂变之后产生相应的这个链式反应。那么有一些科学家就开始展开相关的试验，看看能不能挖掘出这个链式反应。那么其中呢，法国的3位物理学家，他们呢在5月首先呢利用实验发现了这个核裂变的链式反应，并且申请了3个专利，其中2个用于发电，最后一个呢就指向了炸药，也就是利用核裂变反应来助推这个爆炸的效果。这呢也可以说是有关原子弹设计的第一个专利。这3个法国物理学家，其中有一位非常有名，叫约里奥·居里，也就是居里夫人她的女婿。注意啊，是居里夫人的女婿，他不是居里夫人的儿子，他是居里夫人的助手。当年是娶了居里夫人的长女伊蕾娜·居里，最后2个人呢将自己的姓都改为了约里奥·居里，也就是他们2个人姓的一个结合。所以我们看啊，这相关的科学家也都是出身名门啊。那实际上与此同时，前面说的这个希拉德，他呢和费米啊，著名的物理学家，此时他们都已经处在美国。经这个核裂变的发现，他们就立刻意识到啊，这个核裂变后边的这个链式反应，也就意味着可以制造出利用核能的炸弹，也就是这个原子弹。因为这个希拉德他一直在研究链式反应嘛，因此他呢就立刻联合了几个他的同事啊，也是科学家，比如包括匈牙利科学家这个爱德华·泰勒啊，泰勒也是在曼哈顿计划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位科学家，他后来还成为了这个氢弹之父，他也有相关的故事。而且在奥本海默这部电影里边，他应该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角色，因为泰勒呢对奥本海默他这个命运啊也有一个很重要的影响，这个后边我们会说。这里有泰勒还有尤金·维格纳等人啊，就一起呢起草了一封写给当时美国总统富兰克林·罗斯福的信件。那这个信的内容主要就是说，目前呢这个科学的发展已经支撑可以产生出原子弹了，那么他希望并且警告美国啊，一定要尽快的开始原子弹这个研发，一定要赶在纳粹德国之前研制出原子弹。这是1939年的8月啊，也就是二战还没有正式爆发。实际上这个时候大家都知道，这个纳粹德国肯定是要扩张，肯定要侵犯欧洲的其他国家。所以呢，科学家们已经意识到这个紧迫性非常强烈了。只不过啊，这封信叫爱因斯坦希拉德信件。之所以有爱因斯坦的名字是什么呢？是这些科学家们他起草了这个信件以后啊，他们觉得他们这个分量根本不行，他必须要找一位啊非常著名的这个科学家跟他们联名。所以呢，他们就拉来了爱因斯坦。
也就是这封信本身啊，爱因斯坦并不是起草者之一，只不过他在上面有一个签名，目的呢，实际上希望呢就是提高这封信的这个分量，能够足够引起美国政府的这个重视。那么据说在这封信件当中啊，他们具体就是预估了一下核武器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形式。首先呢，他们那个时候预估了就是说需要的这个铀元素啊，因为铀是作为这个裂变来说当时认知的唯一的这个原料，当时还没有发现钚，所以呢，他们认为呢需要铀原料，而且这个铀的这个原料的这个数量呢，差不多应该是几吨以上。他们也发现德国呢已经关闭了一些铀矿的这个出口，等于是控制了这个铀矿的这个开采。同时呢，他们认为呢，这个武器由于重量很大，有可能是利用船只运到一些港口，然后制造这种爆炸。制造出来这个爆炸呢，很有可能啊，对这个港口甚至对整个城市造成巨大的这种灾难性的毁灭。所以他们觉得呢，美国有必要尽快的开始研制核武器，一定要赶在德国人之前。那据说希拉德等人啊，他们将这个原理讲述给爱因斯坦的时候，爱因斯坦都感慨到啊，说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一点呢？所以我们看，从核裂变的这个发现，以及呢链式反应的这个确立，到原子弹这个理论设计基本框架确立下来啊，这实际上时间非常短暂，也就在半年之内。因为必定其中呢有些需要用实验来支撑来验证这些理论。那么一旦他们验证出来，立刻呢就意识到这个核武器的潜在威胁，以及呢对整个世界格局的这种影响和威胁，尤其是联想到和这个纳粹的结合。因此才有了爱因斯坦希拉德这封信件，并且呢实际上就成为推动后边产生曼哈顿计划的一个起点。只不过在实际的历史当中啊，这封信件当时并没有引发美国政府的这个重视，尤其是没有引发罗斯福的重视。然后呢，据说第一次呢只拨了$6000给相关的科学家进行这个铀元素相关的这个研究。那么另外从这一点我们能看出来，就是这些科学家们他们不仅对科学非常敏感，他们对这个核裂变可能产生出来一系列的这个科技方面的这种突破和发展，以及对世界的影响都有非常明确的这种预判。而且尤其是他们立刻就意识到，这项技术如果被纳粹德国所掌握了，那肯定这个世界将陷入万劫不复。也就是在政治甚至军事方面，他们之所以能如此敏感，有一个巨大前提是什么呢？就是这些科学家们啊，他们原来都是在欧洲的，甚至很多都是在德国进行研究。他们深知纳粹法西斯啊这种集权式的国家主义式的这种极端发展会给世界带来怎样的影响。那么核能啊，尤其是能够制造出原子弹这种尖端的核武器，如果被掌握在这种类似于像纳粹这样的集权独裁军国主义式这种国家政权手里边，那对世界来说都是最大的灾难。这也就是亲身经历教育了他们。我们说回到这个链式反应，这个链式反应本身啊，它实际上并不是意味着说有链式反应就立刻能够产生核爆，就能够就此制造出原子弹。那么真正想制造出原子弹，制造出这种利用核裂变链式反应的这种超级炸弹，在理论层面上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门槛需要越过，或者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需要确认。这个指标是什么呢？也就是临界质量。前面我们介绍了这个核裂变，后边介绍了这个链式反应。之所以说这个临界质量很关键，在于什么呢？也就是说，你发现了核裂变也好，发现了链式反应，如果想让它持续的能够输出这个能量，也就是说呢，要不然就是利用核能，要不然呢就是利用核爆，对吧？它所输出出来的这个能量非常巨大，但是有一个前提是什么呢？就是说你不能够一直的去催生它对吧？比如说你需要输入中子也好，或者说你要不断的输入能量它才能够有反应的话，那这就没有意义了，对吧？要的呢就是它能够自发的产生这种自持反应。那对于核爆来说它所需要的这个链式反应呢，就需要迅速的几何级的扩增，这样呢才能集中释放出这个巨大能量，也就是引发核爆。那么这也就意味着要能够持续的让这个链式反应发生，而且呢还能几何级的迅速增长，其所需要的这个裂变材料的最小质量，也就是临界质量。也就是说，达到这个质量之后呢，对于原子弹来说就能触发核爆，那对于核能来说呢，也就是可以持续的输出能量了。关于核能呢，在几年前聊这个切尔诺贝利的时候谈到过，有关这方面呢，如果感兴趣，大家可以找来原来的节目去听。今天我们主要说核爆。那么详细的说，这个临界质量呢，也就取决于比如说像这个材料的这个特性这个特性一般指的呢就是它的裂变截面。所谓裂变截面呢，指的呢就是这个原子它能够被中子触发裂变反应的这个截面面积等相关的一些数据。那么这些数据呢，它也就决定了这些材料它的这个核特性。
另外呢，当然还有关这个材料它的密度啊，包括它的形状啊，包括它这里边的其他的一些指标啊，温度啊、环境啊等等诸多的综合数据考量进行计算，最终呢计算出这个临界质量。其实说起来简单，实际上的这个计算也是非常复杂的。我们前面说了，在这个爱因斯坦希拉德这个信件当中提到的这个临界质量，他认为需要这个铀元素差不多的这个质量要达到几吨。那这个计算啊，实际上是远高于真实使用的这个核材料它的这个临界质量的。实际上最后这个原子弹研制出来，它所用的这个核材料，它的临界质量呢，最多也就是几十公斤甚至几公斤就可以。但是显然在39年的时候啊，相关的这些实验也好，或者说相关的这些数据还都不够精确，因此呢计算上会出现很多的这种错漏。包括那个时候啊，很多值是需要预估的，因为没有相关的试验支撑。那么预估的时候呢，科学家可能采用的就是相对保守的这种态度，因此呢，它需要的这个质量就比较大。而且实际上还不仅仅是这一边，美国这一边啊，计算出来一开始这个临界质量是比较大的。其实最著名的这个有关临界质量这个计算，我们可以说它称之为是一种错误吧，也发生在德国啊，也就是一个著名的公案，认为呢海森堡有一个计算错误。这个计算错误呢，后来呢甚至被称为是海森堡他故意计算错的。也就是他在德国的这个核计划当中啊，他一开始计算出来的这个临界质量呢，差不多也是几吨以上，需要几吨以上的这个铀元素才可以。具体说就是需要这种高浓度的铀235。那么当时这个技术啊，如果说去开采这个天然的铀，这个天然铀矿当中的这个铀含量啊，铀235也就是核裂变所需要的这个材料，只占其中的 0.72%。99% 以上都是这个铀238，因此呢，在当时的这个技术条件下，想提炼出足够的这个铀235，可以说势比登天啊。因此呢，这也是很多科学家当时认为啊，制造出核武器，按照当时人类的这个能力来说，基本上是无法实现的。那么有关德国这个核计划啊，我们后边会单独的详细来介绍。我们还是说回到美国这一边，一开始美国也得出这样的一个结论，但是呢，它并没有阻止科学家们的脚步。一方面呢，在理论上大家仍然在不断的探讨，在计算；另外一方面呢，也是在思考，在工程上面啊，在技术方面如何能够提高提炼这个铀235的这个技术水平，也就是浓缩铀的这个技术水平。那么与此同时，英国这一边啊，英国的科学家他们对这个临界质量进行了一个计算，然后得出了一个与众不同的答案。那么英国人现在说这个答案是什么呢？也就是他们认为，也就只需要几十公斤甚至几公斤的这个核材料，就可以制造出相当于几千吨 TNT 的这种核爆炸。并且呢，英国的科学家提供了一份叫做弗里施佩尔斯备忘录，这个备忘录指的呢，就是他们计算出来的这个临界质量做了一个备忘。这份备忘录啊，是在1940年3月撰写的。之所以叫弗里施佩尔斯备忘录啊，也就是由这两位科学家撰写的。大家注意，这个弗里施也就是前面我们提的利兹麦特纳他那个外甥，命名核裂变的这个奥托弗里施。那另外这个佩尔斯呢，叫鲁道夫佩尔斯。这两个人有一个共同的身份，也就是他们都是犹太人，而且呢都是在德国的科学家，然后呢转到了英国，加入了英国籍，应该就是在1940年左右。当时呢，从德国，尤其是纳粹势力控制的这些欧洲地区里边逃出来的这些科学家们啊，他们的主要的去处有几个方向，比如说去欧洲的一些中立国，像瑞士啊、丹麦等等。但其实呢，受德国的影响也比较大，所以呢，更多的这种犹太裔科学家，包括一些其他族裔的科学家，要么来到英国，也就是当时抵抗纳粹德国的这个大本营英伦三岛，要么呢就是来到大洋彼岸的美国。那显然啊，弗里施和佩尔斯他们俩的这个计算应该是最接近真实结果的，也就是他们计算出来这个临界质量是正确的。从这一侧面也能证实出来，就是当时英国在核方面的这个研究，尤其是在原子弹的这个准备方面啊，它实际上一开始是领先于美国的，特别是理论方面。所以当时英国呢也是希望美国能够加入到这个核武器的研发过程当中，认为呢只有美国的这个国力才能支撑核武器的这个研发。当时呢英国就正式展开了他们的原子弹计划，叫做核经管计划，并且成立了一个组织叫做穆德委员会。这个穆德委员会主要就是集中这些科学家，他们呢对原子弹的这个研制，对这个裂变材料的这个采集以及提炼进行相关的这种理论研究以及呢技术研发。但是显然随着这个二战的这个爆发以及呢时间的推移，这个穆德委员会啊，包括英国政府，他们就意识到在英国本土研发原子弹，实际上无论是从国力的角度来说，还是从安全的角度来说，都很难支撑，他们必须需要美国人的支持。所以呢，穆德委员会呢，他们就来到了美国，而且呢，对美国的政府包括科学界呢，提交了很多相关的这个材料，希望呢，美国能够引起重视。
其实无论是美国政府还是美国的科学界，在一开始对核武器的这个研发都不够重视，哪怕是前面还有这个爱因斯坦希拉德信件，还有诸多的这些科学家游说这个美国政府，都没有起到特别明显的作用。因为毕竟当时美国啊还处于这种孤立主义的政治态度当中，对吧？他们还没有卷入到二战。然后科学界呢，实际上对此重视的人还不够多，大家慢慢的被欧洲的这些科学家们所带动。那么据后来的这个记录显示啊，美国实际上呢，科学界他们是在1941年的下半年，整个科学界才开始重视原子弹它背后所蕴藏的这个巨大潜力。大家呢普遍的认为，原子弹的这个研发对于二战的走势来说，对于整个世界格局的这个走势都有着极其重大的这个意义。那么与此同时，科学界的重视也就引发了美国政府的这个重视。那么到了1941年的10月啊，罗斯福总统呢正式批准了美国的原子弹研发计划。好，聊到这儿呢，咱们先暂告一段落。首先呢，有一个好消息，就是我正在剪辑本期节目的时候啊，我看到环球影业在微博上正式发出了一条信息，他说呢，奥本海默咱们大银幕见。然后呢，大家就纷纷转发这条消息。那这样看来呢，奥本海默应该会在国内的这个院线正式上映，只不过目前呢还没有确认定档的这个时间。我还是前面的那个估计啊，就是同步肯定是不可能了。看这个样子啊，有可能会在8月份和大家正式见面。这样一来呢，对于广大国内的这个影视爱好者，尤其是诺兰影片的这个爱好者来说，应该算是一件值得高兴的事了。所以呢，我也是尽快剪辑，先将本期节目的第一部分啊推上线。那么其实有关奥本海默，有关这个曼哈顿计划，有关这个原子弹的制造啊，这里所涉及到的信息，涉及到的历史人物啊、事件啊，包括相关的一些科学知识啊，可以说是极其浩繁的。我呢是不可能通过几期节目就将这些事情都说清楚，至多呢只能算是蜻蜓点水似的将里边一些我粗浅理解下的一些内容呢介绍给大家。目的呢其实很简单，就是为大家提供一个观影前的铺垫，以提升大家的这个观影乐趣。那么下一期呢，主要就是介绍这个曼哈顿工程，也叫曼哈顿计划，包括其中的这个3位一体实验，这应该也是奥本海默这部电影当中的一个重头戏。那么实际上呢，也就是简单的来介绍一下人类历史上这个第一颗原子弹是如何诞生的。那么当然呢，更多的主要就是围绕人物以及呢相关的一些技术线索，来给大家呢做一个粗略的这种介绍。那我希望这些前瞻以及铺垫式的内容都能够赶在奥本海默正式在国内上映之前推给大家。总之呢，还是那句话，希望电影侦探的节目呢能够成为您更好的欣赏和观看这部电影的辅助材料。好，感谢您收听本期的电影侦探，请您持续锁定本节目，我们下期再见。